这小子也太狂了！还记得我们才收公子那一把要做致敬原版的杵吗？他也收了一个随身杵啊，非要跟公子的 PK 一下，到底哪个好？我们一块瞧瞧去，走着。主 PK 一下，你小子有点狂，你天天要跟我 PK。我那致敬原版的杵，我干10几年我都没见过。这样你见过吗，大哥？这个好像更好看一点，是吧？这个皮对，这个好看，真的好看。这种实心儿连中骨都没有，按斤称的话，他能挣点钱。斤称的话，真的我完了，大哥，真的我没见过。没见过是没见过，但是没见过的东西多。对，这个是多，但是没见过的也有好多坏的嘛。对，这就是坏的。好的，真的好。坏的不是，大哥。哎呀，多少钱嘛这个？坏的话说了的话，等我们价格谈不成了。你跟话事人说一下，值多少钱？不是，卖2万，卖2万，你买吧，给我买2万直接成交，真的。你疯了？真的漂亮。不，你漂亮是漂亮，但是我给你们讲一下，佛像你懂不懂？不懂。佛像底下有这种实心的，没毛病吧？没毛病。不带装藏的，没毛病吧？没毛病。不值钱，没毛病吧？值钱我。值什么钱？值钱。值钱。造像只要底下是实心带座的那种。不能装藏的，价格都比较一般，就跟你这个杵是一样的。不一样，这个真的不一样。你看，它这个原本的形状全部现在出来了嘛？一般的不是嘛？一般的是的话，等到我 PK 这个。那别说那么多了，直接说价格吧。肯定是 PK 不过我那个杵，我有啥说啥。公子的那个，我那公子那个对吧？你这边你觉得2个哪个好一点？那个的话，那个特殊一点。对，一样的。但2个都是可有可比的那种，这也是算特殊的嘛。1万块钱嘛，不行，真的不行。大话事人说了，这2万得。乐天你买嘛？看我晓得吧？你嘴咋那么大呢？1万可以了，真的那些差不多了。不行，真的不行。我觉得1万你有吃饭了，对吧哥？没有吃饭，这个中间行了。看来了中间。这个是。可以中间。没有中。它中间15000，你要可以咱就可以，你要不可以就算了。可以。那继续。但不行，这个这样子不行。这个我刚买到手。装包包里吧。装包包里。哦呀，人家师傅没了。中间卖。这样不要什么？2个月的人就完了。什么这样不要说，看其他人的。今天在座的都是有好东西的，是吧？没好东西不在这坐着。来，我看一分不少的，你确定好啊？我卡里就那2万块钱，花完我给你这杵一下卖不了了。那钱明后天给也可以，真的。哎呀，真的可以。 15000真加不了。不是。还这送那这擦膜宗喀巴多少钱？这个14000吧。啊，清晰度还可以。这种清晰度不好的很便宜，小的擦膜1万块钱整嘛。不好是没有。最低说一分不少，可以给你也开个张。真的没有。你也没有。不是大哥，2个月的人就说过这个特别好。尊主准备套东西，他们2个3个月人情世故也没了，东西也成交不了。真的，你这个刚说嘛，你一个人都没看，给你看了吗？真的。他中间是不是啊？中间。你中间听不听？哎，这，你也不听。真的好，你看一下这个大中间可以好。中间12000卖不卖？他这都不叫他的这个真的好，他记得那咱别说这个好，哎呀，看现在生意太难了，哥。我跟你俩做生意我都费劲。拉稀说这个真的好，没见过，谁都没看。你说这个真的好，来先扎西德勒。早些把它扎西德勒越来越好，越来越发展。哦呀，扎西德勒，他中间听了，你中间听不听？他不听的话不行了嘛，大哥，真的。他这个特别喜欢你，真的。真的。特殊的。我再看一下。你们2个不用说扎西德勒，来上细节。2个物件都比较少见，宗喀巴小的擦膜我们见得多，这么清晰的小尺寸，看开脸、眼睛细节都非常到位的，包括底下的莲花座漂亮的很少，而且圆孔这种的就很好 DIY 了。随身杵试试没见过，漂亮，材质好，紫金立马，磨损状态潮。这里有没得喜欢的？你的珠子我基本上都喜欢，就是看价格，你知道吧？南红多少钱？这2个这样子5000给你，给你5500。呀，给高了，没给高，就是没给高，草率了。不是我，哎呀，你这样没什么，这种，哎呀，难受。赚了500。这个糖球舵柱现在除非是特别好现的，在价格可以，便宜了3500， 2500，带皮子2888给的。 3000整。开几个张，算一下钱吧，兄弟。来，压轴的农猪过来做。OK。上次很多人说胡子，
弄出那个18000的普利根，我想看一看。来，我给大家瞧一瞧，大磨损，纯直切。3年前在展会18000没卖，90多颗，94粒， ，94粒有。哇，能不见这信誉都还可以啊。这些大包多少1300，多少？1000多呀。现在真的颜色挺好，真的好。我颜色好，品相也还行，密度也还行，那你们现在这种没有年份也还行，700一个吧。没真的没，他给900，今天说的。谁给的？骆家给的。没有。跟那个处你要2万给，这个你要这个你给900，我的车给我的车。 1000扎起的累吧，2、4、6、7，7000，别掏了，你也别勉强自己了啊。他先过来，来，没事，过来走人情世故。你给多少？一个都没带，大哥。什么东西都没拿。对，看他的嘛，我老乡，他东西，一个都。好，谢谢。欧阳，这个多少钱？这个啊这个1500嘛， 1000，扎起的累，别磨叽。这个800，这个1080给了， 1100的1000，2100。你老乡他先，对，过来帮我盘你老乡，要不然我整不过他。来，你坐那边，让他先过来。这个喜欢吗？一分不知道那不喜欢。好的，好的。这个多少？这个15000，现在大鹏鸟这个价格应该不好拿呀。土里面挖的不是。我知道土里挖了不是，但是它磨损有点大，没有那么清晰嘛。鎏金版本有几款？ 3款，银的、铜的、鎏金的。每个样式给我一个嘛。开始我说做1500个，给你25000的版权费。啊，卖的没有那么好。怎么个呢？这，你去看去，铜的才卖了400个，你把那1万的版权给我退回来。马上退。行，没开玩笑，现在退，退呀、打中间嘛，中间。这个攒够了，我给你。都给我画上饼。这个1万有吗13000本钱，去年买的，去年买的，我一段时间没有。今年这个价格应该给不到。本钱卖吗，大哥？本钱买不了了，本钱卖不到，我就给你开不了张了。加一点嘛，加不到，加一点。这多少也加不到，为啥呢？他第一次做现在的这个价格就是这样。你们两个应该没不是你做过生意吧不？要觉得今天没赚钱，下次肯定会赚钱，是不是？对，拉稀说的对，这能不？你看人情世故3个月走啊，兄弟。就是呀，就呀去，那有那人第一次就到县我的。呀，来，呀，看给扎西，这上单子工商扎西。哦呀，扎起了嘞。这个灯多少钱？这个马扎4000，马萨4000啊，这个好，这个好，这个真好。绝对是一个贵族家的，谁晓得？应该是你的，你是那个贵族哎，这你俩搁那说相声呢是吧？加200，扎起了嘞。恭喜发财！哦呀，扎起了嘞！今儿买的全是好的铜铁件，传承皮壳，看它盘玩的磨损的美感。这个虽然说眼睛各方面细节没有那么清晰，喜欢这个状态，还有这个制式。再就是这个油灯，刚才我们讲了，年份极好，大圆口，轻力马材质。这个好，这个也挺好。李松石， 17300元。我第一个看的这个松鼠，我想谈，我忘了，一看见大胖鸟，这便宜吗？这个应该。本钱18000，拉稀，跟你说本钱多少？作家，这个加一点，你俩过来来，谁想入股？我想你，我都可以，大哥。你别勉强自己，什么都可以，这可以，这不可以的。你做决定。这个珠子就是能做锁骨的松狮，是吧？对，老的，品质也可以。边上就带了一点点铁线，没点铁线的话，这个天价了。其实带铁线也有铁线的美感。1万，刚才是多少？17300。这个少加一点。刚才我说加了200啊，你没同意，加了300。这个你听我的，加200嘛。不行，加200不行，这个要加多少80不行。这个最低加1000，少了不卖，最低加1000。那中间，该把来中间这样，带几，把他们中间。这中间不行，这些我都基本上都听你的了。这个加1000不行，不卖。这个刚刚你听那个拉啊，我说一个大哥，哦，刚刚是17300嘛，对，再加个700，整数嘛，真的就是没毛病。来扫钱。17300我都扫过去了，再扫个10700。我们今天做的是2万3万，什么3万28000。 28000的生意。对，数字好，卖了，对对对， 300不要看，有啊有啊，可以来，呀，感谢大哥开张，扎西德嘞。扎起来嘞！这个是一个大篓，比今天买的那个主还要漏。大尺寸的松石，磁度好，年份好，而且干净。看它的孔道，看这年份，这压痕自然清晰明显。一眼傻开门，形状如此规整的大尺寸做一个锁骨，
颜色还如此的漂亮。你们今儿吃啥喝啥，全部我买的。有没有茅台呀？那点瓶茅台。你去点，没事儿啊，茅台也可以，点去吧。来坐。你怎么还要压个轴？啊，没有。你看今儿做的这生意，我给你先看一下，你看你自己有没有压力？这个见过没？没见过。这个你肯定见过，好不好？清不清晰？松石牛不牛逼？大鹏鸟漂不漂亮？油灯特殊不特殊？你就看吧。我回去了，哥。门在那边，兄弟。开玩笑，可以说是收藏级别的。这收藏，我说这个，我不收藏了，你收藏吧。你慢慢收藏。我这个多少钱 ？TT？这个3300嘛，哥。上次我给了你多少？2500，卖不卖？再加一点嘛，哥。不加，再加一点。 1毛钱不加。哎，可以，无所谓。卖了已经犹豫了。来，扎起得来吧。来，恭喜发财，生意兴隆，扎西德嘞。哦呀，扎起得来。洛姐，你总结一下哥们儿今天的收获。漂亮啊！你 beautiful。就你玩的话，我走了，兄弟们。欧呀。